那咪也对人好。一博主是一位洛丽塔服装店的老板，最近他老是发现店门口会有一些棉花团，还以为是有人恶作剧，本来都要生气了，结果查看监控才发现视频是投喂的流浪猫送来的。因为博主的店门口有很多温暖的装饰物，本来是给客人打卡用的，但是意外的给冬天的流浪猫提供了一个温暖的庇护所。这一点温暖对于流浪猫来说简直就是天堂。而善良的博主见到不请自来的小猫们也没有驱赶，反而还很欢迎它们，还给它们投喂食物。而小猫们感受到了博主对它们的好，看到博主的店到处都是毛茸茸的物品，就以为博主很喜欢这些，所以小猫到处寻找软绵绵的物品。寒冷的冬天，不知道小猫走了多久才找到棉花，因为博主的店周围2-3公里的地方根本就没有棉花地，而且棉花很渣的，咪的付出难以想象。小咪一次就只能拿1朵，所以在这么冷的天，它跑了好多趟，就这样1朵、2朵、3朵到无数朵，一趟要跑40分钟。但是咪不在乎，咪只想把它觉得能找到最暖和、最柔软的东西叼给你，甚至因为博主家里有圣诞树，它还会出去寻找相似的东西给博主送回来。咪真的在用心回报你的好，咪是一个真土宝的咪，而且猫咪会送礼物这件事情并不是个例，它们吃了人类头